雨下大了，咱们回去吧。呃，再等一会儿就可以回去了。嗯。喂，喂，喂，快回家吧。嗯。这雨下大了。哥，中午吃啥呀？这先进屋再说吧。嗯。弟弟，跑快点！这雨下的太突然了。嗯。你发型都乱套了。呵呵做个饭吃吧。嗯。这下雨天，热热热乎,乎乎，吃个羊杂汤。 嗯，开始切吧，先切羊肚子，再切点羊肥肠，切大块吃着更香呢。再切羊心，再切点羊肝，再切点羊的肺，再切点羊百叶，这可是好玩儿啊！装盘，弟弟你翻锅倒水呀？嗯。 好嘞，放豆油，放姜葱蒜，好了好了，放点豆瓣酱，再放点干辣椒，火辣出呛鼻子的香味羊杂放，嗯，哎、继续火辣，翻炒翻炒，弟弟，快睡。嗯。 好嘞弟弟，放点大粒盐。这个一会儿还放土豆呢，嗯，更好吃。放土豆。我们的羊杂再放这个绿辣椒、红辣椒，就可以出锅了。放。这羊杂可做成功了。嗯个十一上来了。 那不挺好吗？嗯，好，了，弟弟，快上桌。嗯，我们的这个羊杂撒上这个小花葱和香菜，味道肯定美味了。来，弟弟，我给你盛。嗯。来，弟弟。嗯。 嗯，哥，感觉上来了。那不挺好？这味道确实美极了。嗯，哥，太成功了，嗯、汤也好喝。嗯，吃的身体发热了。嗯。 嗯，羊杂汤配这个黄油饼，高耳朵都知道。嗯，我做的这个羊杂汤，我弟弟特别爱吃，这不挺好吗？